我认为10月20号马华公会这个特大呢应该要取消。原因是我觉得怎么廖中来的罪状啊，也不至于需要开个特大来去谴责他，是该谴责大有人在，好像这几天那些极端的领袖说华人都是捞偏门的，这些都应该，如果是要开一个特大来谴责，那个就是符合那个谴责的需求啊。我觉得赵忠来之所以会受到谴责，可能跟他宣布要竞选总会长的那个意愿有关啊。不过无论如何，我也不想在这方面去争论，我觉得应该给他一个公平的机会去竞选。因为如果这个特大你把它放到一个刑台上去行刑他的机会是50-50，他可能会赢可能会输可是对他不公平而且党选两个月就要到了，应该这个给他去这个面对这个党选，让他去竞选，他能不能够赢大家要做一个决定我不是说廖中来一定要做总会长，我是说你应该给他一个机会，不能够在他还没有，就好像赛一跑你给他去跑了他能不能跑赢是另外一次，不能够他没有跑的时候你就把他的脚打波或者之类的东西给他去竞选，我觉得这个才是我们应该要给他一个公平的机会，包括其他的人也一样竞选民主的程序嘛，给他一个公平的机会去竞选让代表做出最后的决定这个才是符合民主的程序，一把后进的这个计划。那么这个党呢将会老化，将会这个党的新陈代谢的程序将会停滞不前，所以廖中来就是其中一个其他的当然还有其他的很多这些年轻的领袖，我特别提廖中来的原因因为他是当事人，他将会被这个特大来谴责，所以我觉得这个就违反了我们提拔后进的一个原意。我们很不容易的把这些年轻人从马青总团的这个平台加以培训，再到那个中央的平台，那么至于他能不能够做下一任的总会长，就让中央代表去决定。最低限度你要给他一个机会，不能够在他还没有到达那个竞选的平台的时候，你已经把他淘汰出去，我觉得这个是不对，所以我吁请中央领导层考虑将这个特大取消。原因是呢，我们将会陷中央代表于不义，我们将处理总会长送到刑场去叫中央代表来去处决他。我想这个是一个很在情在理都说不过去的。那么我对这个领袖我有一点点的小小的劝告，对领袖我说希望他们能够多一些真诚少一些手段如果大家都是诚意的话，少一点这些手段策略的话，我想党也不会纷争不休。那么对那些中央代表呢，如果真的特大非开不可的话呢，我恳请中央代表多一些智慧少一些私心不要说这个对我有什么好处，不是对你有什么好处，对党有什么好处。而且现在整个社会在看着我们，我们可以做各种各样的决定，可是如果做的不合情不合理的决定，我们将会被这个社会唾弃我们将会被整个社会谩骂。我们赢得了这个党，可是输去整个大选，输去整个群众，对一个政党来讲他是没有生命力，他已经没有群众的一个支持的力量，这个政党存在的意义也已经不在。我觉得这个世界在变，所以党领袖也应该年轻化。不过我必须要强调，不是说所有的年纪大的我们都要赶他走，不是这个意思。最重要中央领导层，比如说总会长署理总会长年轻化，那么在其他的领域里头我们还有一些党的一些元老比如说60岁甚至有70岁的这些村长一些各城市及一些地方上的那些德高望重的，我们也不能够说
不要他们，老中青要搭配的。不过中央领导层那些重要的职位应该先年轻化，这样这个党呢才能够深入群众，争取这些年轻选民的支持，这个是理想了至于能不能够实现，这个要看中央代表的意愿，这个是我个人的看法。所以我身为50后的人，我都觉得是时候我们提拔后进，我们帮忙这些年轻人来整顿这个党，让他们去掌权，让他们去引起这些年轻选民的时候，我们曾经人家也成就过我们，所以今天应该我们是成就人家的时候，我想。所以就我真希望这个来届的党选马华工会的领袖能够年轻化。我看到这个特大选择，我们的署理总会长的时候，我觉得应该选择的是这些极端分子，而不是跟他们比起来廖中来的罪状也是，也我看不出他有什么很大的罪状，反而应该开特大来谴责这些侮辱华人社会的人这些更应该受到谴责，这是我个人的看法。